个送红旗的。你上和平吗？是啊。等一下可以不给钱吗？啊。等一下可以不给钱给你吗？等一下可以不给钱给你吗？我们两个玩一下。玩一下。啊、嗯，不要告诉刚刚那个美一家那个老板。不要去你家，我们就在那个。不在家里啊。你老婆不在家，我也不去你家里。我有房。你有房，我也不去你家，好，可以不？你老家哪里吗？什么？我老家哪里？你家。我家河源的。红叶呢？我不会讲这里的话，你不用讲这里的话。红叶不会说我们这里话吗？我不会讲这里的话，可以吗？我现在不是吃夜宵，你带我去那个没人的地方，你玩一下可以吗？啊？没有人的地方。我刚刚就是为了摆脱那个老板的，我不吃夜宵，我不肚子饿。我也不乞丐啊。啊？我也不用好多钱。等一下，你不要收我的钱，你又送我回来这边可以吗？送回来这边。可以，等一下我整个送你回来。我都拿个拉面这样的。我说我现在不吃夜宵啊。不吃夜宵。对啊。那这边呢？这边没地没人的，去不去？我边啊。啊。我边稳啊。去不去？你有摩托车，怕什么？去吗？肯定有啊。去吗？啊、好，这边没人的。你等下去和平啊。刚刚回来我就拉了几个客。拉几个客了？那关键你关键我开面包车，他也去玩了。你开面包车啊？开面包车嘞？哎，直接在这里玩一下就可以了。我回一下河源玩了。直接在这里玩就可以了。哪个饭桌？好冷哦。啊、好冷哦！好冷啊！我没有没有，哪一天你不给？我都没穿内裤。穿的。哎，不要。